Hello， 大家好，又是 Adam 不是一个车评，只是标语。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欢迎回到来 POV 试驾系列啦。如你们所愿 ，Proton Satria Neo， 这是之前阿豪的 X 啊。这个影片我必须要澄清一下了哈，很多人以为我之前买下了阿豪的 Satria Neo， 可是其实不是哈，我只是说我去 JB 拿车而已，我完全没有一直提过我买了阿豪的车。现在跟你们解释一下，车主就是 Edmund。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啦。之前呢，我有试驾过他的 MyV， 还有试驾过他的 Civic， 也试驾过 GDI， 也试过 Optima GT。为什么你会要选择买这辆车？因为帅，2个门，但是骗不到小妹妹 ，Civic 才骗得到。安排到今天，终于有机会试驾这辆车了。其实拿回来的时候呢，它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在它的外观上面就是有一些 sponsor sticker 啊，然后 M 把它给拆完了。还有呢 ，camber 那一部分呢，原本阿豪的前面是开4度的，这个是 track setting。没有人把脚开大大的。然后开到这样大，我的 EK 开3度，要不了它开4度在马路上跑啊，哪里可以的？现在2度是吗？前面2度，后面是原装啊，1度半了。其他的改装物品呢，都是阿豪传承给我们的啦。在我这个频道里面呢，我好像没有试驾过 Proton Satria Neo 哈 ，Satria GDI 是有加过啦 ，Satria Neo 呢是真的是没有。这一款呢是一个 CPS 的版本，也就是说高性能的。如果你看回以前的资料，它其实推出 Satria Neo 的时候呢，还有 M Line 跟 High Line 啊。所谓的 M Line 就是 CamPro 的引擎，然后马力也是比较小的。CPS 的版本呢，就是我们现在这一款啦，里面的皮椅啊是有黑红配搭的。同样的1.6公升 ，CamPro 跟 CPS 的分别是在于 CamPro 110匹马力 ，CPS 125匹马力 ，CamPro 呢148牛顿米 ，CPS 呢150个牛顿米，看起来好像没有相差太远。其实就是因为它的 CamPro 的 lift 啊，我们所谓的 lifting 会比较高一点，然后开到7000转左右啦。可是呢，我要吐槽一样东西哦，为什么那个车头灯进水的？里面都是水 ，Oh my god！外观呢都是 wrap 的，原装的颜色是白色的。如果你们想看这辆车的一点一滴的改装呢，你们可以看回阿豪 Rider ATH 的影片，他之前有拍过一系列的改装啦。这个门呢其实蛮厚实一下的感觉啊，没有加隔音啦，但是蛮扎实的。如果要开窗关窗的话呢，这里是没有任何的按键，这里是皮革包覆，只是一个门把来开门，有一个喇叭，还有一些小小的储空间这样子。椅子方面是一个皮革座椅，座椅是蛮软的哈，支撑性呢其实是不够啦。如果以阿豪 Track Setting的车，之前是一个 bucket seat 的，因为我们坐不下，所以跟它换成这样子了。如果要往后面坐的话，就是要拉这个把灯，那我们就可以往后面坐了。我坐去后面看看 ，Thank you。前面已经调整成我的驾驶座位了，我身高173，没有任何的腿部空间了，但是其实可以坐得下人呢，不像那种 GT86啊、CRZ 啊，完全是坐不了人的。头部空间大概剩下3根手指，这边呢也没有任何的手扶箱啊，但是有喇叭，还有一个手把。一个 hook， 还有开灯，那安全带呢，好也是改装了红色的。这个方向盘呢是一个 Momo 的方向盘，打着一下引擎啊。哇，很快就冷了哦，这辆车哦，它的 thermostat 是 bypass 了是吗？奇怪哈、哦。方向盘呢就比较可惜了，它是没有的调整前后的，只能调整上下。而且现在的这个设置是最高了的。这个坐姿呢，对我来讲有一点不太满意，是在干嘛呢？它的椅子即使我调的是最矮的，它还是很高啊。所以你看我的视野呢，就好像我的头要顶到这个上面，但是呢，剩下一个拳头的位置的哦。所以我觉得我很靠近这个大镜啊，如果可以的话，再坐低一点会更好。所以可能日后的话，我们需要做一些改装，那个椅子啊 ，bucket seat 啦，或者是 semi bucket 会更加好啦。变速箱是一个5速的变速箱，换挡蛮有那个扎实度的，很清晰，我知道我在哪一个档位，还有倒车 CCD。可是这个档冠呢，M 就换成了这个 chip 龙珠，一个手刹。还有这个是调整你的 side mirror， 就是你的开跟关窗哦，知道吗？冷气出风口啊，这个是可以这样子转的，知道吗？就是开跟关风啦。这个仪表呢，其实来自于 Persona 的，不懂之前的 wiring 有什么问题啊，什么直接换上来，这个尺寸好像一样的哈。这个 button 不懂来干什么的，应该是调整它的亮度，可是是没有用了的。
没有灯了。打开一下引擎盖，这是后尾箱，还有油盖。OK， 这辆车的高度呢，已经差不多塞不进一根手指了的，已经是很低的一个设置。它是一个赛车的 adjustable， 可是至于什么品牌呢？阿豪就没有具体的跟我们说，他只是说一个赛车的。轮胎方面是用这205 50R 15寸，原本是一个 Avanti rim 的，但是就有一点小问题了，然后换上了这个 Race， 相信是 copy 的 AP Racing Pro 5000R 的 Sport Caliper， 所以这个踩下去很棒，跟你说，这个会做一点小小的 white body 的，这个是原装会给的啊，也就是为什么这辆车看起来比较好看，那也是有原装的刹车碟在后面，也是一样 AD09 205 50R 15寸，这个是它油盖哈，看起来像铁是吧？但是是 plastic 来的啦哈。就打95哦，排气管方面是由中间出的。其实这一个车有3套的 exhaust 是给了 M 的，有 S Flow， 有 Straight， 还有 Z Flow， 所以现在是用这 Z Flow。不会很大声了 ，OK 啦 ，OK 啦，还好啦。M 屁股痒去买了 R3 的 carpet， 原装车原本是有给 spare tire 的，但是就拿掉了啦。后尾箱空间就是这样，这里有一个小洞，还有一个灯，没有什么太大的特处，空间还算 OK， 看起来啊还比 Swiss Sport 大一点，小小的尾翼。M 以后有没有 plan 要放高高的尾翼啊？一定是高高那种 GT wing 啊，这个高。副驾驶这一块呢，就是有一个小拉杆，那它可以拉了之后呢，很快速的可以到后面去，上下车会左边比较方便一点的。内饰就简简单单啊，这辆车。然后这里就是有一个小小的储物空间，很小而已，就是这么小。这部引擎是一具1.6公升的自然吸气 CPS 的引擎啦，125匹马力，还有150个道，配搭着5速手排，所以这辆车是引擎方面是没有做任何的改装，做过 remap 而已啦。没有来讲是110多匹啦，那时候阿豪跟我讲的，只是换上了一个 Works 的 air filter， 就其他的都没有了的。exhaust 咯，拿来跑 S1K 的水龟，基本上就是这样。这引擎盖蛮重啊。我还看到这里有特地做一个导风线，应该是出风去到轮胎还有这个刹车方面的。好了，那话不多说，我们去试驾 Satria Neo 垃圾桶 ，Let's go。这开窗关窗的方式有点不太顺手，我要用左手。然后我一上到车来，我发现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哦，置杯架呢竟然是没有哦。这有2个洞，一个放 Smart Deck， 一个放2个 Smart Deck 啊，手机也是可以啦哈。就去打包 McDonald 就麻烦了，不然你就放你一双鞋在那边咯，把那个 McDonald 的 Coca-Cola 放下去。Manual。OK， 那这个离合器方面呢，相信是用这 XCD 的 Racing Clutch 啊，所以呢，它的咬合度呢是，当然我加关 Twin Plate 了，那个咬合度呢没有 Twin Plate 这么咬合。你讲一个新手来驾呢，基本上没有很大的问题啦，只是问题在于它的那个刹车真的是灵敏度太棒了，新手有一点太难抓摸，那个一踩一点就有反应，尤其这是 AP Racing 的一个性格哈。连它的这个换挡的里程是蛮短的，我们可以称为所谓的叫 short shifter 那种了的。整辆车的视野角度呢比较差一点啦。OK， 应该是说前面的视野角度是不错的，只是在旁边那个部分呢，就因为它的窗跟镜子会比较小一点，会比较难的哈。看的时候。那其实呢 ，Proton 有一个非常致命的问题是在于它的那个油门的方面，就感觉到比较迟缓啊，尤其是在Auto车方面你都很明显 feel 到的哈。那因为这辆车它是后面是 Z Flow 啊，也没有讲很大声，所以你给我日常生活驾是 OK 的，就是啊，它的这个车有点跳啊。如果你比起我那辆 EK， 还是比较软的哈，这辆车是比较硬一点点。Satria Neo 的这个悬吊设置，前面是一个麦花臣，后面是一个Multi-Link ，OK， 然后不是 Torsion Beam 啊。而这辆车 CPS 啊，据说有原厂做一点调整，因为如果是在 Cam Pro 那方面呢，它的车会比较 slightly 啊，它想 slightly oversteer 一点，也就是说它屁股会比较不听话，比较容易出。然后后面呢，它就做了一点小调整啊，去调教了之后，它就比较偏推头啊这辆车 ，OK。那其实呢，这辆车呢。我是还没有驾过上云顶，只是我驾过下云顶。那时候是开着一个4度的 camber， 我觉得它稳定性真的是超棒的。这辆车大概有1130多公斤啦，不到1200。然后下山呢，在 Karak 上面呢是可以追 Evo 的，没有问题的。过弯的时候啦，直路当然是不够人家来，毕竟这辆车才110匹左右，有没有 ？OK。
然后但是 accessible 真的是很硬一下的，对。你叫我讲评语这辆车，我不懂怎样去评语，因为这辆车本来就是一个 track setting 啊，哇，4度 camber， 然后这么硬的一个 adjustable， 上山肯定是很爽，跑 track 也是很爽，可是就你讲日常生活驾的话，就有一点难了。那我现在都有一点不太想讲话了，尤其驾这辆车，音响也不用 test 了咯。test 来怎么？我会比较喜欢Satria GTI 啦，因为它的 look 是非常的经典。加上呢，它有4G93哦，1.8 Mitsubishi 的哦 ，Twin Cam 也是可以。这辆车就没有啦 CBS， 我可以跟你讲，动力呢，感觉到旧车比较爽的，真的比较直接，尤其是油门这一块。然后它的这个改装潜能的话也是比较高哦，4G93真的很多东西可以改。你们可以去看我之前的 Villa 的4G93爆改的影片，你可以看到，哇，180多匹啊！不简单，可以开到8000转，不简单。One Icon， 然后我们要做一个0到100的测试，这样子我一上手啊 ，Hildo 真的是难做，因为 brake 太次了。Manual is the best。做一个0到100测试。一边要开车，一边要关窗，很难哦 ，bro。尤其是manual车，可以直接7000转干它。OK 啦，讲这辆车很有力，在这个1600载来讲是 OK 啦。你不要拿 VTEC 的什么 B16A、B16B 来比啊。其实我甚至觉得 B16A 在老 Honda 上面，因为 Honda 轻嘛，所以感觉到那个车非常的有力哦，有没有？这个可以啦，可以啦，因为它没有所谓的这么 high 的 cam， 你不会在4000还是5000转感觉到那种 VTEC 开的感觉。虽然这辆车是有那种科技，只是它不会那样子啊，它会有。What the？ 左右，你会不会开车？进到去才打左行呢，什么鬼？哎呦，你不要过来哦！哇，最近我看太多 accident 了，真的 ，parking 都可以撞人的，真的。Jaden 啊的 Swiss Sport 也是这样，啊，停的车也是被人家撞退后。我的朋友车也是这样子，哎呀。踩到完了啊！还好车没有很多，很爽。少一个corner试一下。跑highway就 OK 了哦。adjustable 又感觉到不会很跳了哦。一慢下来的时候，嚯，打玻璃哦。这辆车呢，有一点感觉到重嘿。可是在这个高速上面哦，5号档好像没有什么够这辆车用。你看啊，我这里踩着差不多1半的油了啊，我都是要换挡了，等一下躲一下了。要不然感觉这辆车好像有一点没有力哦。120过这个弯。This is Satria Neo man， 2个门还是2个门的，厉害。
们就要到山脚了哈。下个影片呢，很多老铁们都知道我们要干啥了，我们就是要把 Satria Neo 给开上云顶。下一个影片呢，就会放一个 foot cam 啊，给你们看一下怎样用脚操作这个。可是这就这样子有一点难做 hill 多，不是容易的，除非你重踩刹车的话还 OK 一点。很快。OK， 好了，没有什么话好讲了。加一到这个 track setting 的车就是要 enjoy， 等下上山那一部分，期待哈。好啦，我们就到这了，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啦，老铁们哈。Manual is the best yo！ 我觉得这辆车买就是要买 Manual 啦，你买 4AT 真的是不好加啦，就是4个档，这样子5速手排还是5速手排的这个优势啊，好吧，尤其是没有 Turbo 的车。Alright， Satria Neo 上山了喂！好了，各位好，影片就到此结束。如果喜欢看我的影片的朋友们呢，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打开小铃铛。我们下一集的中山云霄再见了，拜拜。